马东们，你这是干嘛？擦洗衣机，没看到？这么小又用不到，你擦来干嘛？这因为小了，大姐现在一个人住嘛，适合她一个人用，所以我把从储存间拿出来送给她。哦，这么好啊，怪不得我说。我想知道啊。对。我跟你说，我擦好，你等下给我搬到台那里去啊。我还要我给你搬？那我自己扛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快点擦吧，那就。走啊，米饭那去干嘛嘞？哎，这么懒。打你个鬼！哎呦，走你给我出来，走，有点。一个人不好拿，要不然我。妈呀，终于到了，我手都要断掉了，像刀割一样的。我没感觉。还好吃2楼，我的个妈呀！到了到了。哎呦妈呀！啊，大姐，大姐，你看，这马东们真想的就到哦，一个小洗衣机，它相当于你刚刚搬了这个新出租的地方，这么小就适合一个人用，就拿来给你了。那好，感谢马东梅喽，他想的这么周到啊。对，我洗衣机就送来给我了。也想到你一个人嘛，夏天洗东西衣服又薄，是不是？他们要人多，最主要他用不到。我跟米饭们2个抬过来嘞。洗衣机是小事，我这个手啊快要勒断了。那你住的这里还可以啊，他的地方一个人住挺好。这个就是有个在更专业的地方就行了。那是当然了。一个人住这边也很轻松。还有一个小阳台。对，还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很好，现在我知道了，以后我又常来找大哥玩。